当时他写这幅画的时候，我也很惊艳，也很惊讶，他怎么去写这一幅古诗啊？古诗已过容颜老。那我问他，你在写有一下这把笔，一共人生啊，一共慢慢磨杂吧。而且他那时候说的话呢是非常的淡定，而且他那时候也是病发了7个月了。可是呢，他那时候身体有点很虚，然后又编写了写不出他要的感觉。然后呢，这一幅呢是最终他认为最满意的一幅。他走的那一天哦，然后隔了2、3天的时候，我又回想这一幅字，让我瞬间啊，觉得他好像冥冥之中知道了某些事情吧。我真的要说的是，阿国这一辈子的人生真的是太精彩了。从那关出来，然后再创造巅峰，然后再当导演，然后又自己自编、自导、自演，有最后一个作品叫做《少年演》。其实我也很期待《少年演》可以再上，对，再上。